哇，再来一点掌声好吗？大家午安。老师，我的吉他耳机再给我多一点。你们都是桃园人吗？都是，没有从台北来的。呀呀，桃园的，桃园的尖叫声。那一定是地主队。好，老师，我这边声音可以。那大家好，我是芝芝郭志颖。可能有些人认识我，不一定是森林之王，或者是全明星运动会。虽然也是三年前，那今年呢，我就发行了两首新的单曲。那在唱单曲之前呢，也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自己，可能很多人是第一次看见我。我是来自台东的阿美族，然后也是，哎呦，耶，有啊，那也是来自屏东的卢凯族。好，那第一首歌曲我要分享的是阿美族语一首古调，它叫做巴西瓦利，日出东方，有人有听过吗？有，如果你们会唱的话也可以跟我一起呐喊。那这首歌它的意思就是太阳出来了，然后我也即将离开家乡远行，然后家人们也请放心，也多多保重。那希望呢，今天呢，我们就一起来感受一下这个日出的感受。带来第一首歌曲《巴西瓦利》。
送给大家，一首阿姆斯的古调。